同学，我已经警告你三次了，你再试我就要拿冰块逼你咯。起床。同学，到底是想怎样？这节课已经警告你三次了，叫你放学去操场跑步了。我还想继续睡呀、昨天才睡一小时哎、那你的问题要关我屁事啊？哈，后来想。现在学生到底怎么搞？不是说放学要过来跑步？人呢？老师，我来了，我是第三节上课睡觉那个美丽同学。好，我记得你，你可以开始跑步了。好啦，哈。哈，讨厌，讨厌。我听着大太阳，只想为你撑伞。我听着大太阳，只想为你撑伞。你靠在我肩膀，深呼吸怕遗忘。因为老雨的春游戏，我们开始交谈。多希望话题不断，旅游会永不打烊。记住在我手上，我牵着你下光，有话想对你讲，你眼睛却装满。既然高跟你嘴角过江，我的想要。